现在在美军里头要士官兵提供一些打伊朗的点子，你看多荒谬哦！众所皆知，就约旦美军基地被打得非常非常严重。伊朗的说法是，他这2-3天连续打约旦的基地，每天只要打2到3架的 F-35，所以加起来说已经打超过6架了。但美国不承认。打约旦基地之外，其实伊朗是发动地面部队，包括他们的重装甲也都出现了，直接要把伊拉克清干净哦，打到库德族的工人党跟美国求救哦。不得不说，现在无论川普或美军，他现在就是陷在一种说想打但是不敢打，但是不打呢又不能停的这种很窘境的时候。那么今天的大主题，我们来就美伊战事特别做关心，因为呢，川普又下了最后通牒。这一次是在3日的时候，他在白宫公开警告伊朗，如果再不赶快签署协议的话，德黑兰接下来要面对的可能就是斩首行动了。他还说呢，伊朗的官员现在可急了，已经主动向他打电话来求饶啊。那么真的是这样子吗？我们来看到伊朗外交部怎么说的。他说，根本这期间完全没有跟美国有任何的谈判呐，而他们现在关心的有关于荷姆兹海峡的问题，全部都是交给阿曼去来讨论的，所以呢，跟美国是没有任何的对话的一个管道的。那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政治上面喊话，在军事上面，伊朗现在持续扩大对于这些中东波湾国家，还有跟美军基地有关的地方来做了多起的攻击。我们先来看到，在8月4号这一天，科威特境内传出了多起的爆炸声，传出至少3架的无人机攻击美军所使用的基地。而另外，我们来看到一艘货轮在阿曼的外海遭到不明抛射物给击中。在8月3号这一天，在荷姆兹的上空也击落了一架是美军的 MQ-9死神无人机，这是来自于这个伊朗的最新说法。而现在来自于路透社也针对了近期这几天伊朗的各种攻势做了一个整理，他认为伊朗目前的战略叫做渐进式升高冲突的策略。路透社也特别解释了这一句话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不再追求跟美军面对面的硬碰硬，而是也不打所谓一次性的胜利，而是把战火慢慢的扩大，而且是从4路的方向来做这个打击。好，所以这就是路透社特别提到的渐进式升高冲突的策略。我们看到哪4大领域来做打击呢？首先，针对于美军基地，过去几周伊朗已经使用了飞弹无人机，攻击的地点包括了科威特、巴林驻有美军的波湾国家，打击当地相关的基地还有相关的设施。再来荷姆兹海峡的部分了，只要呢这些商船走的不是伊朗所指定的方向，那么它就会进行轰炸。第3个是波湾国家的能源还有基础设施，所以锁定的都是跟石油有关的设施。最后是支撑现在波湾经济最重要的就是 AI 人工智慧数位经济的这一些资料中心也开始做打击了。CNN 特别报道，这当中包括了阿联还有巴林的亚马逊资料中心都曾经因为伊朗的攻击受到破坏，而现在服务立刻是出现了中断。所以今天节目一开始先请教张将军怎么看了。川普一方面对伊朗下了最后通牒，但是我们看起来伊朗是完全没有在管的，继续的出招，从美军基地打到航运到 AI 能源资料中心，全部扩大战火。伊朗敢升高这一场冲突的底气是什么？那么我们从军事的角度来做判断的话，德黑兰的作战战略又是什么？张将军怎么看？德黑兰大概对美军的这些重要的战争潜力的关键设施来实施打击。那这样子玩下去的话，原则上伊朗会被他占便宜。为什么？他打的是美军的高价目标、高价设施，还有高价后勤。因为美军都是集中型的，它集中在中东地区，不管是约旦或者是这个科威特，还有卡达、巴林，都是属于集中型，它没有分散型。那集中型，你就会标定被伊朗做这个首要攻击的目标。第二个，美军大部分它的这些军事设施都没有长期的地下化，那属于露天，它是盖，当然它有盖这个敞篷，有这个类似这个坚固的这个掩体，但是问题还是露天，你露天还是容易被攻击，不是从顶上攻击，你就可以从侧边做进攻，这个无人机从侧面。导弹可以从上面，但无人机可以从侧面就传进去了，所以美军在这一方面并没有非常强固，能够避免伊朗报复打击的这个坚固的军事设施。那我们看来，那现在伊朗怎么用？伊朗打的都是报复战，那美军打伊朗，伊朗才做报复。你注意看，
伊朗都是被动报复，伊朗没有主动报复，我一直看这个节奏。只要美军动他好，那我就准备要。那他有报复清单，这些清单的优序，他有排定它的重要性。所以你刚才所讲到的这些相关的这些 AI， 还有运算中心或者资讯，或者我们讲到的直管通勤系统，这个就是伊朗要攻击的目标。甚至我们可以讲了，甚至金融哦，因为你这个 AI 跟金融是有相关的哦，你这个金融的这些彼此的这互联，或者是交易，那都是不是靠 AI 嘛？这些都是伊朗所要打击的。那这样整个消耗战下去的话，谁比较吃亏？美国比较吃亏。因为美国的战略补给线太长，它要从美国本土用过来。然后伊朗是就地以逸待劳，反正我这是我的家，我的大本营，我的大本营来对你发动攻击。那美国既然是远道而来，补线那么长，美国就会劳师远征，这个对美国来看是个战略负担。那美国没办法克服，这是没办法，这是先天的条件是没有办法克服。再来的时候，那伊朗的目标是什么？伊朗战略目标就2个，第一个我就是要发展核武，所以到现在为止，美军这样子对伊朗的大肆报复，就是要你放弃发展核武。伊朗有答应没有？这是我战略目标。第二个，我就是要控制荷姆斯海峡。伊朗就这2个战略目标。到现在为止，美军有没有达成？美军没有。伊朗有没有达成？伊朗还在持续的控制当中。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那谁占上风？伊朗占上风嘛。那现在那个最坏的情况就是说，美军要继续薅下去的话，是美军比较吃亏。所以你看，美军打停停，不是说川普人心人数啊，不是啊，是因为力有未逮。到现在为止，他不靠海军陆队，不靠美军的陆军，然后靠空中轰炸，你有没有重锤下去？没有，都是坡次攻击，并没有这个我们讲到的毁灭性的打击，没有。说要打到石器时代，我看伊朗到现在为止没有，不要说石器时代啊，这彩陶还有这个黑陶时代都还没有打到啊，怎么会打到石器时代？所以按照这样目前来推估的话，伊朗的底气是比美国大概略胜一筹。好，那这些波湾国家如果看在眼里，看到伊朗它的底气比美国还要更高的话，这些波湾国家现在也要寻求自保了，可能认为说，那美国真的还可以保护他们自己吗？所以最新我们要来看到的是，美国在中东经营说10年的所谓的安全保护伞，是不是现在开始出现了破灭？而首先的破口就是我们特别关心到约旦这个国家了。美国事实上呢，每年提供约旦大约是20亿美元，这当中包括了军事跟经济上面的援助。换取的是，约旦的基地可以支援美军在中东的部署，但是呢，这个利益交换之后，真的有保护到约旦吗？我们来看到，从7月8号美伊停火安排在破裂之后，伊朗已经向约旦发射了60枚的飞弹跟无人机，而且我们稍微再回顾一下，如果说从战争最初的3个月来看，约旦大约遭到伊朗125次的打击，但是在最近甚至这些打击的力道甚至比过往还要更加力道更强了。短短不到1个月的时间，我们看到攻击的数量已经是接近了前面3个月的一半了。那伊朗甚至是不攻击这些约旦的平民地区主要开始攻击到了跟美军相关的这些设施，所以呢，约旦的这些盟友就在想说，未来我们真的还要持续靠美国吗？这个是川普现在所担心的，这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现在民调对川普真的非常不利啊。我们来看到 CNN 的最新民调，67%的美国人认为川普决定跟伊朗开战已经伤害了美国，65%的人甚至认为川普的政策已经让现在的经济恶化。民众还抱怨每多付1美元的油钱就看到1名的士兵会因此受伤。所以呢，现在五角大厦想出了一个什么办法？好像看目前各种招数，斩首啊、轰炸啊，完全都没效。所以最新呢，这个五角大厦罕见的向美国的部队发信来征求他们询问说如何对付伊朗，你们有没有更好的一些策略？但真的是因为无计可施了，所以只好发这样的信吗？那首先请教大使怎么看？路透社形容伊朗的招数叫做渐进式升高冲突的一个打法。这一套打法真的可以为伊朗增加更多的谈判的空间吗？谢大使怎么看？对，这个渐进式这个升高冲突其实是很精准的一个很精准的一个观察。因为这场战争现在打了4个多月8月228开始嘛那事实上的话，它的节奏看起来就是你这个美军事实上怎么讲呢？它这个一开始怎么攻势很猛。可是呢，一开始以后没有多久，它的攻势就往下降。
然后再重新从心理上，在这个物质上再重新装备的，再攻一次，又下来了，再攻一次又下来了，所以它是波段式的怎么样？波段式的越打越弱。其实你现在要看起来的话，第一波最狠，228时候那波最狠，那还用了钻地弹啊，对不对？然后一波就杀死了就杀死了48个伊朗的这些领导人，接着这个对德黑兰也有进行攻击啊，那第二波就不行了，第三波更不行了，第四波就是说根本没打出去就已经收回来了，就川普已经变成什么 Taco 王了，他已经称王了，那不是在华盛顿称王，是 Taco 界他称王，所以反过头来你就看，其实是什么？是伊朗他对美国的打击量越来越强，促使美国的怎么样？他的打击力量越来越弱。所以其实这个路透社这篇文章他说，第一个就是川普，他说伊朗最善用是不对称打击。不对称打击，也就是说，这个你打我的重要的目标，我打你更重要的目标，我都针对你的军事后勤体系完整的体系去破坏。那没有说这个炸药今天炸那个，明天炸这个的一下50波、70波下去，伊朗没有，对，伊朗很清楚的，他是在不对称的打击，而且他打你的什么？打你的要害之处。第二个就是说，他的这个升级是精算式的升级，他每次在对等报复的时候，他都避免进行全面性的这个对抗，还有进行一种对抗会把你的这个战事会升高的。我从头到尾我就是对等式还击，我从来不主动攻击。虽然现在他因为渐渐升高到一个程度以后呢，他就主动出击了。所以呢，这个里面这个路透社还讲，他这个最重要的，他抓到了战争的成本这个要素，是把这个战争的成本很清楚的转嫁给美国。那个就是荷尔姆斯海峡发生的这个攻桥，本来是伊朗被打的怎么样？这个什么很多基础设施军用基础设施一个个被打掉，那么甚至有些炼油设施也被打掉。可是呢，这个是伊朗，美国认为伊朗要付出的代价。结果呢，伊朗知道你美国要付出的代价就是油价上升。那要让油价上升怎么做呢？就是把荷尔姆斯海峡就进行封锁，所以它很明确把你这个成本给转嫁。然后呢，它这个时间呢，也就是说，你每次打我的回击呢，都比上一次还要更狠一点。而且呢，我的打击呢也让你越来越畏惧，因为我把你的这个所谓的你在这个区域里面美军整个的情报监察还有指挥系统一个一个给你打下来，所以我每次打你的时候，你就越来越怎么样？越来越脆弱，越来越无反手之一地，所以就让对手怎么讲呢？会产生厌战，那么久攻无效，然后呢，对手呢不但没有这个软弱下来的，反而越打越强。所以这整个一套策略就变成就是说，让这个路透社他们的文章非常的佩服，觉得伊朗很会打仗。那会不会造成这些什么美国这些让步吗？事实上，你看第一次的备忘录，美国就已经让步。我想现在在美国来讲的话，他最后说，我不是对伊朗让步。我是对海湾国家让步，所以因为海湾国家也一起叫他不要打了。是，那所以接下来海湾国家的反应又是如何呢？他们还认为说这个美国可信吗？也就是说，美国在这边苦苦经营超过10年的所谓的中东地区的军事霸权，还算数吗？上次哥又怎么看？那另外就是说，美军罕见的跟他们的军队来发信，是希望说有没有一些新招数可以对付伊朗？因为目前的招数都不管用，是这个意思吗？那上次哥怎么看？对啊，竟然在美军里头要士官兵提供一些打伊朗的点子，你看多荒谬啊！当然背后其实凸显的意义，其实就是美军，我们不要讲这个川普，美军大概真的已经打到生无可恋。要知道，其实这次伊朗在攻击整个波湾地区当中的美军基地，已经
打了大概288次以上哈，那加上今天的话，已经快要逼近300次，就空军基地已经打了好多轮回。在中东地区，其实主要美军大机大概40几个、47个或49个，所以已经打几轮了哈。所以这个东西其实就是说，很多现在美军现在也散在这种民居或者躲在饭店里头，而且像伊朗也知道他们在躲，也继续开始在打这些饭店或包括可能是美军藏匿的所在。所以这个部分其实不得不说，现在无论川普或美军，他现在就是现在一种说，就是说想打但是不敢打，但是不打呢又不能停的这种很窘境的时候，当我们看主要还是这一波，我们看第3波从7月29号开始，各位要特别注意哦，前面2波从2月底开始，包括7月初的7月中旬的时候，都是美国先打，然后呢，那么伊朗还击。这一次第3波是伊朗主动打。而且主动打之后，美国重新报复。然而我们看到了8月2号，因为每天都打啦，伊朗每天都打。可是8月2号伊朗打的时候，结果美国没有还击。8月2号美军停了。所以当然有很多的说法，而且在那个时候就看到说，川普马上就立刻改口，就是说又要停火啊，就是说又是波湾地区伊朗当中的要求，那么大家再继续来谈。可是你说真的，伊朗真的谈是为了要谈吗？当然，伊朗就当然公开就否认了。我们看这几天，其实我认为在整个伊朗主动攻击上，除了继续打美军基地，众所皆知，就约旦的这个美军基地被打得非常非常严重哈，因为波湾很多阿曼啊这些国家当中美军基地已经被打了，他们大量的飞机都挪到哪里？就挪到约旦。这次去打约旦，只要在停机坪有100多架这个美军的这个连他们的掩体都不够用啊，所以呢，据伊朗的说法是，他这2-3天连续打约旦的基地当中，至少打了每天至少打2到3架的 F-35，是摧毁了，所以加起来说已经打超过6架了，但美国不承认。好，你看哦，打约旦基地之外，这2天最重要的伊朗的做法是什么？他攻击伊拉克，因为伊拉克在先前当中被攻击了多次之后呢，美国已经把整个伊拉克占据，就是在那边长久已经耕耘了23年的美军基地，所有的情报部分全部撤掉。那么在我们录影的前几个小时当中，其实伊朗是发动地面部队，包括他们的重装甲也都出现了。那么这直接要把伊拉克清干净哦，打到库德族的激荡所在，库德族的工人党跟美国求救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部分的灵活性，不只是跟美军对战。在整个大架构上当中，我们看到它这部分是伊拉克跟约旦。除此之外，大家千万不要忘记，我们谈美伊战争，你不能不说，现在胡塞跟沙特这几天，也就是从7月底开始，也都在打，到现在还在打。在打当中，虽然他们是局部在打，可是胡塞跟伊朗一样，为什么现在美军在思考出主意？因为胡塞，你不要觉得他好像是一个什么野装部队，胡塞可是2010几年就跑到中国、到杭州去学去中心化的布局。伊朗也是，所以现在美国你要打地面战，你根本不知道打谁，你把德黑兰炸烂吗？伊朗也不会倒。所以这种去中心化的战略体现在伊朗跟现在胡塞跟沙特在打，所以现在两边的部分战争其实现在在对付的，所以现在军事战慢慢的要转为政治战，其实从头到尾都是因为现在美国其中大选已经靠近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部分是现在包括中东的很多的国家对于美国的诉求，包括荷姆兹海峡，都越来越不相信。那么现在北约虽然一度想要来加入这个战局，为了荷姆兹，可是被伊朗警告，都退缩回去。所以我觉得伊朗整个这种国际政治，包括在美国国内战事的这个动手，是同时军事战略之外，同时兼顾到的。今天的美伊战是3个大主题，3个火线话题，等一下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做解析。我们先来看到第一个哦，美军已经狂轰伊朗，达到第9个晚上了，甚至现在还出动了 F-35、F-16战斧飞弹。但是伊朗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它的大攻势，这一波攻势叫做纳斯尔2，反击到已经第20波了，造成更大的一个美军伤亡。准备现在来自于美国的说法，接下来会迎来更大规模的战争吗？第二件事情来看到伊朗的飞弹已经突破美军的防线了，美方现在着急的事情是在查说这到底背后有没有中俄的情资在后面帮助呢？美国现在真正担心的到底是不是背后的大国所做的支援呢？第三件事情，我们要来看到美军要封锁伊朗，控制荷姆兹海峡，但是油轮仍然是看到在荷姆兹被攻击哦。中东盟友现在怒吼说，我们依靠美国，怎么让自己反而成为了战场的目标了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特别做深度剖析。这一场中东战火，我们可以形容已经到达了一个临界点。美国中央司令部最新证实，美军第9晚
狂轰伊朗。从最初当时锁定的目标是伊朗革命卫队的基地、防空飞弹系统跟无人机的仓库等等。观众朋友，我们来看到现在它的攻击范围是一路的扩大了。最新消息，战线已经一路到达了沿海的监视系统，甚至是港口周边，还有各种的军事设施，并且现在呢，包括了美军的战斧巡弋飞弹 F-35-16轮番上阵。伊朗证实了，确实他们现在多个地区，包括了格什姆岛等等地区都被打击哦，并且传出了爆炸声，6枚飞弹直接在格什姆岛的这个周遭被打击哦，它的外围被打击。更值得注意的事情是，这场战争不会只有如此而已。来自于最新消息，《华盛顿邮报》、《纽约时报》引述美国官员的说法，美国现在正在准备迎接更大规模的一场战争，而且我们看到军事行动确实有在跟着进行当中，包括了他接下来已经说了会部署德国的 F-16，英国放在德国的 F-16，还有放在英国的逆踪F-35战机都会全部往中东去做运送，并且已经通知以色列了，说接下来美方会增派数十架的空中加油机，让总数可以恢复到战争初期当时的60架。美国中央司令部也证实，现在超过5万名美军已经部署在中东地区，他们是准备随时要待命去展开战争的。美国官员也坦诚了，现在最主要的问题是说这个战损的问题还是非常的大，而且长程精准的弹药库存仍然是快速的消耗当中。而我们现在也要看到的是，美方有新一波的攻势，当然伊朗的方面也是火力全开。最高领袖穆吉塔巴怒呛川普的签名可以说是一文不值，毫无公信力，扬言接下来要让美国付出惨痛的代价。随即就对我们来看到革命卫队展开的这个叫纳斯尔2第17到第20波的军事行动，打击美军在约旦的基地。来看现场最新画面。Oh my God! Get cover! Get down! Close! Close! 伊朗的这一波袭击的力道非常的大，我们也来看到细节。除了约旦基地之外，还轰炸了包括在科威特、巴林的美军的基地，美军阵亡死伤现在累积18人，还有400多人受伤，数字还在持续的上升当中。那么伊朗出动了包括了海巴尔等等的弹道飞弹，还搭配了见证者无人机。那么我们来看到5天之内狂轰约旦一共达到了4次，当中美军的多个基地还有美军的人员受伤。我们看到包括了第2个轰炸的范围到了约旦东部，是黑鹰直升机的基地都遭到袭击，大量的美军直升机因此而受损。许多的美军在这个轰炸的期间赶快急奔掩体，但是他们还是有非常多人受伤甚至死亡哦。那么，所以今天节目的一开始要请教舰长怎么看了伊朗的这一波最新的20波打击，造成了实质的美军伤亡。现在呢，美国方面也增派了 F-35-16空中加油机，要来全面迎战吗？舰长怎么看？其实我们看啊，这个谅解备忘录现在应该已经被丢进垃圾桶，也就是无论是美国或者是伊朗，现在已经完全失去我们看到谅解备忘录里面的相关要求。那如果我们看就是最近几天的一个公示的话，我们看到这一些一个一个小圈圈，有些是被确认的，有些只有影片，那但是呢，它没有办法确认实际上的状况的，那它会用不同颜色区分出来。我们看到之前这边在一开始的时候是24个，那我们看到说，如果最新公布的是18号的话，那也就是这里是23个。那如果说我们仔细看它攻击的到底是哪些目标呢？那也就是我们刚刚看到，无论是格什姆岛，那也就是最大岛。那为什么它攻击最大岛？那其实因为最大岛上面有非常多的像渔港一样的小港，那可以提供蚊子舰队那它停泊以及出击。那另外呢，阿巴斯港也就是最靠近阿曼湾的一个大港，那所以也是不断的受到攻击。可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另外一个状况，也就是美国不断的对这个阿巴斯附近的桥梁进行攻击。那这一个一个标示的都是桥梁，他为什么要这样做？那有可能是为后续的
这个可能的一个登陆战进行准备，也就是当我把你的这一个桥梁通通都打断之后，你没有办法后援。可是从海上来的这一些陆战队可以不断的增援，那这个也就是先切断有关于革命卫队或者是伊朗国防军的它的一个后续的支援的部分啊。其实我们看到美国以前一直在打的，也就是新式的这个从1990年开始的外科手术式的战争。可是现在我们看到从2月28号打到现在以来，已经几乎可以打的节点都打掉了。那为什么还没有办法控制这一个战局？所以他们又回到以往的作战形态，也就是从部队的对抗，一直到人口，一直到基础建设，最后来瘫痪整个的一个伊朗。可是伊朗现在看起来，我们从之前他的国丧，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其实他们的这一个社会的连结是非常强的，也就是一致对外。那美军的攻击是不是有效呢？那实际上来看，我们就可以看到说，这一个从伊朗的反击，伊朗反击在哪里呢？我们现在看到它攻击了科威特港口的这个地区，这个地区它部署的到底是什么？也就是我们看到的美国战术飞弹的部分。那这个也就是我们讲的海马斯。那海马斯其实都可以被这样攻击的话，也就代表着他们其实隐蔽跟掩蔽是很有问题的。就像我们刚刚看到那段影片，请问大家是不是看到了非常多的美军其实都在那个厂库旁边？为什么他们没有收到警报呢？还是他们忽略了警报？那另外我们刚刚看的是白天，我们看晚上的集束炸弹攻击的话，那我们就会看到其实为什么还可以在这边可以这样拍？他们认为没事，但是这个才刚拍完没3秒钟，直接集束炸弹就在旁边爆炸，所以这就代表说他可能是敌情的观念不足，那或者是他们轻忽了伊朗攻击的一个成效。那但是我们这样看啊，其实现在这场战争开始慢慢外溢了。为什么这么说？因为美国动员了这个沙烏地阿拉伯去打这个胡塞组织，那可是呢，胡塞组织其实就是伊朗在我们看到这个也门这个地方的一个抵抗之狐。那如果是这样的话，现在胡塞组织已经有风声说，他们未来有可能的话会封闭曼德海峡。如果曼德海峡被封闭了，那我们讲到说这一个霍姆兹海峡也被封闭了。那之前我们看到沙烏地阿拉伯透过这个他们这个油管往这一个红海运输的这个原油这个就破功了。那如果这个破功的话，实际上来讲，整个的打击是对于全世界的。好，所以这个是我们看到这个美伊双方对对方的一个最新一轮的攻势。穆吉塔巴持续的呛下说，美国没有公信力，接下来会展开新一波更大规模的一场报复。那美军的情资也特别显示，很快的另外一场更大规模的战争很快就会展开了。那目前呢，其实美国的官员他们自己也很担心，因为他们自己也坦言，现在呢，伊朗不只是飞弹数量，他们看起来是没有减就算了，突破防空的系统的能力还比战争初期还要更加的成熟。另外，美军现在也付出它的政治上面的成本，因为呢，你现在要驻军在盟国，你的政治成本变得更高了。盟国这些在中东美军基地的盟国并不相信美国。杨老师怎么看接下来这场战争的发展？首先，我们要了解大概跟战争刚开始的时候有2点，到目前为止还是维持不变的第一点，双方都表现某种的克制。第二点，现在双方都在打消耗战。那克制怎么讲？第一个，美国方面他就很克制的不会去打全面战，也不会去打地面战。那他写给国会的信当中说，这是一个有限度而且是这个限制的这个战争。那换言之，他可能已经设了这个时间表。那他第二个克制美国方面呢，我们就要接下来观察了，因为川普曾经在推文上面写说，7天如果还不接受我的条件来进行和谈的话，他就要打桥梁，再7天呢，他就要打电厂，对，那就民生设施了所以到目前为止，我个人觉得他不敢真的这么做。是，你要是大规模的去打民生设施这是违反人类罪耶。
那伊朗这方面呢，到目前为止的克制表现在他没有去打海湾地区国家的这些能源设施。这个在初期战争的38天到目前为止，双方都有这个克制。这个一打下去，大家基本上完全掀桌子了。那第二个消耗战，我觉得美国跟伊朗的消耗战有2种，我们只看到第一种，那就是军备、库存还有价格那种不对称。比如说见证者136，那个就是伊朗的无人机，才多少？3万块美元。然后呢，爱国者3号3型飞弹呢，多少？一枚300万美元，就差了多少？100倍哦。是。然后呢，最重要的是那无人机好做啊，爱国者飞弹这个来不及啊，1个月才多少几百枚而已吧。因此它事实上会呈现这种消耗战，打到后来美国没有弹药可以打。然后你当然现在所有的防空的能量也都不足了，哦，你针对这些见证者136的自杀型无人机，其实也没什么这个足够的弹药可以去做防空。然后呢，你双方的比库存价格，这是一种对美国而言已经处于不利。所以你看他连续打了8波9波，这个讲起来好像媒体上看起来就是很这个规模很大，可是呢，伊朗刚才那个画面。就解释了一切。对，也就是说，伊朗其实也可以很精准的，而且美国在毫无预警防备的情况之下，就这么蹦蹦蹦连续的来。对。第二种消耗战，我觉得大家其实要特别注意到的，我觉得市场现在快开始注意到，第二种消耗战什么意思？就对美国而言，它消耗国际能源，它消耗油价，油价会偏高了，你再打下去，然后呢，你的经济通膨，还有你的选举。内部的法律政治的压力，川普政府这个消耗战根本没有办法再持久。我觉得2个礼拜他根本撑不下去。那对伊朗，他有没有这个消耗战？当然有，他的经济，他内部的压力他也会有。可是你知道，当他被轰炸的时候，他内部的那种凝聚感其实是可能更强的。强硬派反而会更占上风。所以你现在如果只是讲2个礼拜。或者是2个月，美国在消耗战上一定会居于这个下风。但如果说你要在这个2个月以上，我们就难以想象，因为那个时候整个国际情势、经济、能源就会完全不一样。对，好，所以我们看到美国现在目前为止这场消耗战居于劣势哦。那刚刚我们也看到这个画面了嘛，就是美军基地哦，在约旦的基地被伊朗给狂轰哦。那之所以美军基地遭到这个打穿之后呢，现在美国内部也开始做检讨，议员他们开始检讨是说，是不是大家没有查到？伊朗的背后是不是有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在帮忙提供这些可以做攻击的情报呢？这个是一个问题，等下请教尚志哥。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有关于荷姆兹海峡了。最近呢，2艘油轮在荷姆兹海峡又是遭到了攻击、爆炸、失去动力。当然，现在呢把矛头指向了美军哦，声称这些油轮，这是伊朗的说法，声称这些油轮是在美军的鼓励下才去使用这条航道的。看起来这个伊朗就是表明说，这个荷姆兹海峡还是由伊朗我说的算。那尚志哥怎么看？好，我们现在首先看一下到底美国在这一波那么下了重手，而且看起来如前面所提到的部分，这个谈判几乎好像就撕毁了。但是美国打的确实有一些就是集中性，比如说对于整个荷姆兹海峡的部分沿途轰炸。然而到现在看起来，你还是觉得美军的整体的对伊朗的攻击或整个战略还是不清楚。比如说你现在打的部分，你到底要不要把哈尔克岛拿下来？其实你可以拿下来，但你拿下来之后，其实说，因为你现在就是破坏，然后美国现在放重话开始打水电厂、打核电厂跟民生设施，听起来是厉害的哟。可是事实上，其实伊朗也不是省了灯啊。伊朗在昨天才刚刚公布，你现在打我，确实没有错，因为在19号的时候，美国已经攻击伊朗西南部的这个核电厂了哦。那一打之后，伊朗马上公布11个清单。11个清单是什么呢？波湾所有国家，几乎每一个国家的核电厂跟海水淡化厂都至少2个。也就是说，我现在清单都带了，这些都我要打的。而且要知道，水电厂跟那个核电厂是绑在一起的，要有电才能这个。所以这里头，如果你打我，我不是打你美国，但是我打所有波湾地区，而且这里跟美军基地的水跟电从这边来嘛。所以说，美国的到底它的战略清不清楚？但我们相对来看，那美国当然还是有做。第一个，它继续的集结兵力。包括从欧洲甚至从日本、韩国抽调
以轰炸机为主的各式各样的军机过来，然后也增派了很多1万多人过来，对，然后也拉北约。那现在北约当中有8个国家也都表达了部分的支持之意，甚至也都传出说乌克兰的部分无人机已经开始加入了，在这里头帮助美军来攻击伊朗。那么美国当然有些集结的部分的行为，但是你说这样子的这个战术做法，伊朗呢？你看我们伊朗这几天回去，首先我们看伊朗把原先它叫做这个代号，美战它叫真实承诺。都是回击嘛，因为你攻击我才回击你，叫真实承诺。可是7月份，伊朗已经正式把名称改叫做胜利行动。这几波当中，胜利行动1、胜利行动2，所以这里头它是反侵略，它已经是有攻击性，甚至要毁灭性了。就是说，对美军基地，我们来看伊朗怎么打。他来打美军基地是很清楚的，首先先打你重要的雷达，雷达打之后打你的，接下来打你的机库。要知道那么多美国厉害的飞机在空中，现在伊朗没有能力空战去打这些来轰炸的这些上百架飞机。可是你飞机要下来，你飞机要都停在美军基地，你只要停在地面上，你再贵的飞机停在地面上打的就是废铁。所以伊朗很清楚，然后伊朗还打什么美军的宿舍。对，很好，然后还不止，还打什么伊朗一些高级军官住的大饭店，5星级饭店。所以这种针对性，你看伊朗真的是被美国打得越打越头脑越清楚。其实我刚才讲这一波的反击，这一波的下重手，恐吓你，我要打其他的地方，这个水电站、核电站，然后我出手的打你美军基地，这个集中性真的非常非常高。所以我觉得接下来打，如刚刚杨老师所提到的，我不认为伊朗会打输。我们最后看到的这一波7月打的都是伊朗的最新导弹，都不是库存货哦。那美国虽然调了很多，包括爱国者荷姆斯飞弹来，还是一样。这个部分其实还是用来旧的部分的东西，而且造价昂贵，所以持续打下去，我觉得伊朗还是有它对抗的本钱。今天的每一主题，我们先看到3个火线话题，等一下一样我们会请来宾来帮我们做解答。首先我们看到第一点，美伊战火现在是全面的升级了，川普狂轰伊朗，这个叫做永不沉没的航母大通布岛，现在是它的最新布局，真的能够撕裂伊朗的荷姆兹防线吗？那么这个岛它的重要性是伊朗的7岛防御网会不会引爆下一个中东的战火呢？另外一场新的引爆点呢？再来我们看到第2点，美军连续炸伊朗，狂轰狂炸已经达到5天了。当然了，伊朗的报复的力道也是非常强烈的，发动了闪电行动跟这一场叫做纳斯尔2号的飞弹无人机攻势。伊朗也最新扬言了，他会俘虏100名的美军，他是真的反击，要打痛美军，还是一场心理战？这个是第2个问题。最后我们会来关心到的是伊朗打出的能源王牌，包括了胡塞组织也说要参战哦。那么接下来他的下一个动作就是封锁曼德海峡。如果荷姆兹、曼德都被封锁住的话，全球油价有没有可能很快的突破$200大关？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做一次比较深入的剖析。这一次在中东的战火部分已经全面的升级了。川普在下令要重启对于伊朗的这一波攻势之后，已经连续整整5天狂轰伊朗，而且呢，这一次是第一次24小时之内白天发动了一场战争，接下来晚上又发布另外一场战争，等于是全天候不停的在对伊朗进行轰炸。15日早上，我们先来看到美军锁定的就是它的荷姆兹海峡的入口。今天特别要关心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对于伊朗来说是重要的战略节点，它的大通布岛。美军上午在这边轰炸了90分钟，紧接着同一天下午又展开第2波的攻击。同时，美军还说要恢复对于荷姆兹海峡的封锁行动哦。那么，我们也看到了，美军的部分还对无视警告的油轮发动了地狱火的飞弹攻击，要切断所有伊朗最重要的石油生命线。今天我们要来探讨的主题就是美军真的只是炸一座岛吗？因为大通布岛到底有多重要？帮观众朋友稍微科普一下，它是伊朗7岛防线的核心，所以顾名思义，其实就是由7岛所组成的。这当中包括了大通布、小通布，还有其他的岛，那么形成在伊朗的一个拱形的防线哦。这一波攻势造成了我们看到伊朗的7名军人丧生，还有13枚飞弹直接射向了伊朗的东南部，在这边的军事基地。伊朗形容这个大通布岛的7岛就像是永不沉没的航母。现在美军直接锁定这个地方，目的就是要打穿伊朗的海上堡垒，意思也就是要削弱伊朗对于荷姆兹海峡的一个控制权哦。那么
接下来伊朗就放话了，他说会为烈士的鲜血复仇，并且迫在眉睫。等一下会立刻来看到伊朗的最新军事行动。川普最新接受了这个媒体的专访，他怎么形容伊朗？他说：“伊朗像伟大的拳击手，你以为你已经把他打败了，结果他立刻反手给你一记重拳。”我们要赶快来看到伊朗的重拳有哪几招。第一拳跟第二拳包括了第一个闪电行动，伊朗透过自杀无人机发射来猛烈的攻击当地的这个约旦这边的基地。第二拳就是它的第8波攻势，飞弹加无人机攻击多地的美军基地。那第一拳当中还包括攻击的美军在当地的 F-15、F-16、F-35机库跟它的 MQ-9死神无人机的这个机库哦，同时瞄准了当地多个通讯系统、燃料库跟雷达站。第二拳我们刚刚提到的嘛，纳斯尔2号第8波攻势，则是瞄准当地的后勤，包括在科威特的后勤中心，还有阿里萨勒姆基地的防御雷达系统等等。最受关注的是，我们看到伊朗特别公布了一个卫星图像，说它炸毁了哪些地区呢？包括了在巴林的美军基地、第5舰队基地的无人机指挥中心，还有呢这边的这个谢赫伊萨空军基地的直升机维修中心跟 P8电战机机库等等。伊朗外长继续放话，接下来应该会来进行的这一场地面战，可能会俘虏100名的美军，把这些美军带回伊朗哦。这些攻势非常的强烈。我们先来关心美国轰炸伊朗的七岛，这个叫做永不沉没的航母，这个天然航线真的能靠空袭摧毁吗？现在真主党也说他要加入了，美军是否面临更大的压力？赖老师怎么看？要靠轰炸要把一个伊朗的防线要摧毁，恐怕不容易啊。因为我们先看一下过去的战争历史啊，在过去的战争历史，日本怎么炸重庆，并没有让中国大陆屈服。纳粹啊一直炸伦敦，也没有让伦敦啊英国屈服。同样的，美国的盟军一直炸柏林，也没有办法让柏林屈服。二次大战之后啊，就有一个案例啊，有一个国家，它因为被轰炸，没有出动地面部队，而最后屈服的。那个案例就是塞尔维亚。塞尔维亚就是过去的南斯拉夫，但是美国炸它炸了78天，投下2.2万吨的炸药，也就是23000多枚的炸弹，不断的投下去，然后炸了78天以后，它才屈服。如果我们要讲说二次大战期间里面有没有哪一个炸弹让日本马上屈服的，那就是2枚的核弹啊。过去炸了东京或者日本的一些地方也没有让日本屈服，但是2枚核弹让日本人吓破胆了，屈服了。二战以后我们强调的就是南斯拉夫也是炸了78天，2万多吨的炸弹才让它屈服。那你想，川普炸了5天啊，这个岛屿就要让伊朗屈服，恐怕也不容易。在2月28号开始，美国就已经一直在炸伊朗的所有的军事要塞、所有的军事设施，炸了1个多月，啊，也用掉了上千枚啊的一个高精度的导弹，也没有让伊朗屈服。所以这样的一波的炸弹啊，就是说啊，伊朗的这个永不沉没的航空母舰的岛屿就要屈服了。我想这不容易。为什么？因为你最终还是要出动你的地面部队，也就是说，如果你不出动你的地面部队，你只专门靠这样的一个轰炸，那你不去占领它，你不把它当成你的要塞，当成你的一个前沿基地的话，那伊朗为什么会屈服？你炸了以后，我继续炸你，你炸我就炸你，你炸我就炸你，你只要没有控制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还在我手中。所以我个人认为，美国没有办法靠不断的轰炸中就屈服伊朗的抵抗意志。可是问题就在于美国敢不敢出动地面部队？我觉得这个是考验的川普的一个决心。川普讲说要出动地面部队已经讲得很久了，从把机枪部队派过去，把这个特种伞兵部队派过去，再把这个远征军都派过去，就海军陆战队，也就是不管是从空中投下去的，从海上登陆的等等各种例行的这种2栖的部队作战都已经部署到这个地方来了。部署了多久了？快半年了。也没有办法投下去，就是因为
风险太高，不可靠的因素太多。川普他自己也没有把握，说他的地面部队投下去以后没有伤亡，或是极低的伤亡很少。连他去挽救他所谓的人质，后来认为说他可能是要去摧毁这个伊朗的这个被轰炸的核设施，然后要去确认以后把他的核原料拿走的那样的一个特种部队的，尤其是绿扁帽部队跟三角洲部队组合的这种特种部队投下去，最后的结果怎么样？最后的结果还是落荒而逃嘛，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美国要出动地面部队要占领这个地区，我想这个风险太高了。我个人认为，川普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真正敢下决心说我就做了。所以也不会因为这样子，伊朗就说那我屈服，我投降，那我们来好好谈判。可是川普已经露馅了，他炸了半天的目的还是为了要谈判嘛。说我们来谈嘛，我们来谈嘛。那这个怎么可能？我觉得川普已经把他底牌泄露出来了，也就是他做的目前的动作，最终就一个目的，就是我要谈判。好，那同样一个问题也特别请教厉将军怎么看？因为川普也说了，这个伊朗是伟大的拳击手。那我们看到伊朗是立刻发动了各种的攻势，不管是他的第8波攻势，或者是他的闪电行动，真的打痛美军了吗？那伊朗真的如他所言，他敢绑架100名的美军吗？那厉将军又怎么看？这7个岛就是在荷姆斯海峡北边最大一个岛哥斯姆岛，那旁边还有7个小岛，包括到我们知道拉拉克岛、大不通、小不通这些岛，这几个岛原来在这个3月份美伊战争的时候，美国地面作战就扬言要夺下这几个岛。那从美国当初地面作战要夺取这几个岛，你就知道这几个岛对控制荷姆斯海峡有多重要。但是为什么当时以美军强大的战力那他都没有办法夺取，也最后连动手都不敢动手。我跟你讲，这几个岛在军事上它的意义是非常重要的。第一个它这几个岛等于是伊朗南边这个大陆的一个前沿阵地。你要对伊朗的本土发动攻击的话，首先你要打这几个岛。如果说你没有拿下这几个岛，你贸然就进攻伊朗的本土，这几个岛就变成反射击阵地，它可以对你登陆的部队反过来打你屁股所以你就必须要先拿下这几个岛。可是你要先拿下这几个岛，你又会遭受到伊朗本土部队的这种掩护攻击所以你要拿这几个岛是非常难的。这种道理就像是我们台湾现在来讲的话，有一些这个外离岛，它的跟本土之间作战的地位是类似是像这个样子。但是关键是这7个岛又连在一起，你不能只拿一个岛，你必须要同时拿下7个岛。你光打一个岛没有用，你打一个岛，其他6个岛会同时对你发动反击，互相掩护。所以美军当时我觉得他就在军事上面、战术上面，他没有那能力同时对7个岛发动攻击。但是现在这7个岛又刚好是在荷姆斯海峡的北边所以伊朗现在规定，所有要通过荷姆斯海峡船，必须要从北边这个拉拉克岛从这边经过，要进入荷姆斯海峡，要从拉拉克岛的北边，要出荷姆斯海峡，要从拉拉克岛的南边，这几个岛刚好就是控制的荷姆斯海峡。但是美军光靠轰炸是解决不了问题的，因为我们都知道，到最后你还是要靠地面战来处理来解决。但是看得出来，美军现在对于这个发动地面战夺取这7个岛，目前看起来没有这个决心也没有这个能力。因为我们看到他现在打到现在这个时候，他已经很多兵疲力尽了这个已经没有太大，我认为他没有太多余力可以去攻占这7个岛。之所以伊朗会不会去俘虏100名美军，我觉得这可能性极高的。因为我们不要讲别的，地面作战的话，一定会有俘虏。这个包括到我们现在俄乌战争，你看到双方动不动隔一段时间就互相谈交换俘虏，所以地面战争一定会有被俘虏的这个可能性是非常高的。那如果说伊朗这个对美军主动发动地面的突袭来讲的话，它可以利用伊拉克的民兵组织这个利用或者是说美军敢这个贸然的发动地面作战来讲的话，我觉得美军被俘虏机会是很大，因为历来所有地面战争来讲的话，几乎是俘虏是被敌我双方互相俘虏，几乎是避免不了。但是问题是，美国以这个国家来讲的话，
他是绝对经不起这个有美军被俘虏。如果有美军被俘虏，大概国内反战的声浪就会一波就非常的汹涌。对川普来讲的话，他应该是招架不住的。好，那我们看到，眼看这一场战事逐渐的扩大，甚至已经要到失控了。现在另外一个组织说要加入参战了，它就是也门的胡塞组织。我们要看到他最新放话，他说，如果呢接下来局势如现在所发展的继续再往上升高的话呢，他不排除接下来会来封锁的是曼德海峡了。那现在就会看到说，不只是荷姆兹海峡被封。曼德海峡未来也可能陷入危机，那大家怎么看？说这件事情有没有可能发生呢？这位是伦敦国王学院的专家，他叫做克里格，他特别警告说，这件事情会是伊朗最后的手段，也就是说，只有在革命卫队认为说全面战争已经不可避免的时候，他才会做出这样子的事情。如果两个能源命脉都被掐住，那全球油价恐怕升高到1桶$200大关，有没有这可能？这个经济核弹，杨老师又怎么看？我觉得稍微有一点危言耸听了哈。因为历史上油价最高的时候是2008年7月，多少钱呢？布兰特原油147块，这历史上最高的。而且那个时候很大的原因，当然就是因为美国的金融危机，那再加上国际整个能源的需求，那美国的金融危机导致美元的贬值，因为美元的贬值这个货币贬值才使得这些价格攀高。所以是这个因素，那会不会因为这一次，你说荷姆兹加上曼德海峡，你必须要了解，胡塞组织对于曼德海峡的封锁，如果他真的这么做的话，和伊朗对于荷姆兹海峡的封锁是不可以划等号的，因为它在整个地缘、地理，然后呢，整个飞弹以及无人机，还有就是海岸的控制，跟在曼德海峡是不一样的。曼德海峡之前曾经发生过类似这样子的红海的攻击，所以各国其实都有去做一些排除，因此它会让油价攀高。我们先来看一下油价在2月27号的时候是72块美元，我们讲的都是布兰特原油。发生战争之后呢，在4月中到6月中2次最高到120块，这已经是非常高了。然后呢，大概在这段期间到6月中以前呢，大概都是在90块到95块之间，其实已经是相对高的。你看72块到90块，可是当6月17号他们说要进行和谈的时候呢，就一下掉，在这3个礼拜掉到了71块，那就回到了战前一样。战前一样。当然这有点预期心理。那现在是多少呢？现在从7月10号到目前为止呢，大概是维持在84块、85块。昨天是84.95。今天到目前为止收盘是84.88，所以维持平的。可是还是继续的轰炸。对，某种程度因为大家刚才赖老师讲了，知道川普根本撑不了多久嘛。你就是说7天我要炸你桥梁，然后我就希望你回到谈判，所以战争不会扩大。然后他给国会的信函里面说我不会打地面战，我会是有限度的，我会是一个合适的、适度的攻击。所以换言之，其实这个油价跟这个股价慢慢的跟川普在那边一天到晚叫嚣真打，但是呢，已经有一点脱钩了。但当然还是这个价高了被叠高了。可是呢，并没有说往上攀。如果说2个海峡都被封锁它立即会往上走，120都有可能。那曾经来过，但是再往这个上走的时候，我觉得需求会降低，因为这会造成整个需求这个无法负担，然后呢，战备储油会出来。那最重要的是，这个时候别的国家不会在旁边袖手旁观了，欧盟、俄罗斯甚至中国都会出来说，这个事情不能再这样恶化下去。你美国要有所节制，你伊朗要有所这个就是回应。对，不能再这样下去，他们2个国家自己也受不了。所以我觉得现在打。不过这里最后一点就是说，打消耗战，美国以为在跟伊朗打消耗战，但这个消耗战不要认为只是打弹药库存消耗战，光是这一点，其实美国已经输了。现在你再输，有什么意义？对。但是消耗战另外一个意义就是我们今天一直在讲的，油、通膨、经济，还有你的选举会消耗你的，所以那伊朗都没有这些问题啊。那当然，伊朗的经济会更加的受创，所以我是觉得，
为什么川普自己设定了7天、14天？那他就知道这个消耗战其实它有它的天花板存在的。